李汶汉前女友司小迪，微博网民 ITMUC 大半夜疯狂爆料，称自己30岁之前把所有顶流男艺人都睡完了，人生没有遗憾了。1月2日深夜至1月3日凌晨，司小迪突然在社交平台连续爆料与鹿晗、范丞丞、林更新等11名男顶流艺人存在私密关系，引发内娱地震。司小迪自称因多名男艺人把自己当玩物，导致自己患上严重抑郁症，并点名林更新。网友笑称可汗大点兵。那么这位嫂子什么来头呢？颜好身材好的网红可不是这么简单哦。司小迪在回复网友的评论里称自己不缺钱，给男的花钱，还提及说吴亦凡和杨紫的青簪行是他帮吴亦凡牵的线，才让吴亦凡能搭上杨紫。则天机鹿晗搭古力娜扎也是他牵线才一起合作的。在此之前，他最有名的是怒锤了2个前任秦霄贤和李汶汉。对，想必经常爱吃瓜的网友应该想起来了。去年9月，辛雨熙曝光司小迪为秦霄贤的出轨对象，司小迪则说自己是被3了。两人一对时间发现秦霄贤脚踏2条船，于是两人一同发声要求男方道歉。今年2月，司小迪又爆了自己在和李汶汉谈恋爱时，李汶汉时间管理大师和多人保持暧昧关系。今年10月，又在微博喊话钢琴家李云迪，说李云迪想睡他，把他带到酒店，趁他吃了安眠药已经睡着的时候，不知道做了什么龌龊勾当，之后又把他拉黑了。随后司小迪在评论区里说，我没有和李云迪谈过，只是暧昧过，不然挺丢人的，我只和顶流帅哥恋哦。但没过一会儿，司小迪就把这条微博删除了。时间线来到今天凌晨，司小迪在微博开启连环爆料模式，短短3小时内连发17条动态，每条均直指一位或多位顶流男星，内容涵盖了聊天记录、监控截图、语音片段、转账凭证等素材，涉及人数之多、尺度之大，瞬间引爆全网。截至当日上午10时，相关话题总阅读量已突破50亿。司小迪内娱可汗大点兵蔡徐坤、单身人设崩塌范丞丞工作室回应等12个相关话题霸占微博热搜前20。评论区因讨论量过载一度出现加载失败，网友戏称2026内娱第一炸，比春晚还热闹。更巧的是，歌手汪峰同日官宣新杰伦巡回演唱会，完美契合汪峰定律，让这场爆料风波更添戏剧性。按照他爆料的时间顺序，司小迪1月2日23点34分发布微博，并艾特林更新，称我尊重你，我也不打扰你，但我不允许你女生朋友介绍咱俩认识的，结果你们俩偷偷摸摸好了，是把我当两逼吗？我有抑郁症，我不怕你们任何事，道歉就行，证据我都有，并且附上了聊天记录，但聊天记录里内容涉及吃饭、行程安排，未展示亲密关系或欺骗实锤。公开对话显示林更新邀请他回北京见面，请你吃饭，讨论开车从沈阳到北京耗时8小时等日常话题。网友多数认为记录无越界内容，无亲密称呼、暧昧语句，更像是普通社交寒暄。司小迪则在评论区回复网友说，很多见面细节没必要公开了吧，不就涉黄了吗？1月3日0点33分，司小迪发博称 FCC 他是我青春时间唯一喜欢的一个男孩，我也很幸福的和他当朋友玩了几年，他很好，我很爱我，反正这些并不是我是梦女，我是真是这个男的朋友。两肋插刀的朋友呆博文并未艾特范丞丞，但发在了范丞丞的粉丝超话里，还配了几张 live 图以及2段视频，画面中范丞丞和买超等多人聚会，范丞丞本人被拍到或玩手机或打台球。网友指出司小迪的证据存疑，范丞丞相关照片为早年多人聚会偷拍旧图，画面中无互动，且司小迪今年2月就曾放过这几张照片。面对粉丝询问，他回答，我和 FCC 仅仅认识，没谈过，别造谣，我从来没说过我和他有关系，我仅仅是一起玩的朋友，有过微信罢了，到底谁造谣啊？我俩没单独见过，朋友们一起玩的时候见的等。此次可汗大点兵再次提及，也被粉丝批蹭流量无底线。0点36分，司小迪再次提及李汶汉，这次又带上了蔡徐坤，说不是自己把蔡徐坤删了的，是李汶汉让删的，还说亲爱的蔡徐坤，你看到这微博我们再加回来吧，我很赏识你附了2张他自己和李汶汉的聊天截图，感觉蔡徐坤竟作为2人调情使用了。凌晨1点55分以及4点09分，司小迪发布了和鹿晗的相关内容，针对鹿晗的爆料尺度最大，司小迪晒出疑似与鹿晗的床照、暖脚图8张实况。他首先晒出一张亲密照，画面中他双腿搭在男方腿上，2人同坐沙发，男方小臂上的纹身与鹿晗公开的纹身高度相似，引发网友热议。紧接着又放出一张外卖截图，黑色桌面和米色地板与鹿晗曾发布的饺子图背景惊人一致。A 解读为在鹿晗家拍的外卖，晒出类似与鹿晗的床照，虽然后面删除了，但是很多吃瓜群众已经截图保存了。网友比对衬其衣服与鹿晗2023年演唱会穿搭相似，更有一段视频聊天截图，
声称两人在2017到2023年期间存在情感纠葛，而这段时间正是鹿晗与关晓彤官宣恋爱的关键时期。更劲爆的是，他还在粉丝群里用语音说，不出意外，王安宇现在和关晓彤在一起啊。该言论让原本稳定的不关联再次被推上风口。凌晨3点05分，自小迪又发了和谭健次的聊天记录，涉及女方说你短袖还在我这里，男方回复哈哈没事扔了吧。网友发现这个短袖谭健次机场穿搭出现过。51分的时候又在微博喊话艾特周琦，称自己需要一个合理的解释，我不是你随便买的一条狗，对吧？其实你对我最差了。凌晨5点15分又贴了一张张一山的照片 ，K 文我爱少爷，每次都给我买一大堆零食回来。曝光的一次聊天记录中，他和对方相约在北京某酒吧见面。22分又发了和曲楚萧的聊天记录，配文对我最抠门的曲楚萧。此外还有参加过披荆斩棘的哥哥歌手的张远，也被司小迪爆了一次聊天记录。女方向男方发送了 K 歌视频，称你的歌真是走到哪儿唱到哪。不过男方的回应看起来比较疏离，只有短短的几个字，唱得挺随性感恩。还有微博博文提及黄明昊杰斯汀，说实话我们小贾吉斯汀说我遇到除了陆哥在以后第二个的男人，他都可以放心睡2个大好人啊。还有提及吴亦凡的，这则就很炸裂了，说吴亦凡他会喂我喝水，会给我擦屁股，还和我舌吻，反正这节这么一番操作下来，热搜直接霸榜了。各大明星工作室凌晨紧急发布声明，最快回应也最有底气的是范丞丞方。工作室声明中一明确说不认识，点头之交，直接说偷拍侵犯隐私，多次配以遐想文字误导大众。2明确是造谣，已全面启动取证，每传播一次就是给律师增加一份维权依据。3是再度明确偷拍照片是不是猜测，都是假的。4是感谢关心，指出面对善于利用法律模糊地带的操作，我们同样倍感无奈，我们比任何人更希望果断维权，因为这一切本就是彻头彻尾的虚构。目前已连夜完成证据固定和法律文件起草，晚1秒都是对事实和团队半夜被无语到的辜负解释清楚了照片的来源，并有理有据澄清维权，也让不少网友对他团队好感度骤升。林更新工作室不仅短短3行字表示已委托律师处理，还直接阴阳怪气上了。如伊亚梅尔金女士所说，患有病症属实，希望她早日康复，身心健康。其他谭健次、黄明昊、鹿晗等艺人工作室基本都是常见的辟谣维权模板套话，斥责毫无事实依据，将追究法律责任。关晓彤和王安宇也对恋情的谣言进行辟谣，而且第一个找律师的是关晓彤，直接在今早9点由北京新权事务所转发了工作室的辟谣声明。值得注意的是，司小迪的爆料虽细节丰富，但可信度存疑，除了鹿晗照片被指移花接木外，其他聊天记录均为碎片化内容，无完整证据链支撑，部分内容逻辑混乱，被推测可能是捡手机文学或醉酒胡言。更有网友发现，他发布的实锤中存在多处 P 图痕迹，时间线也相互矛盾，质疑其为博眼球故意造谣。在鹿晗方发布声明后，上午9点，网红司小迪发文澄清，称与鹿晗仅为普通朋友关系，所谓床照实为朋友醉酒后同躺一张床时拍摄的做鬼脸照片，否认存在越界行为。喂，小迪和鹿晗的事是真的吗？小迪，那姐姐他们现在有人来联系你吗？就鹿晗他们？没有，一个都没有联系你吗？因为我们本身就是朋友。那你跟鹿晗真的睡过吗？啊？因为他们说你发了床照呀。那是大家喝醉酒了做鬼脸。哦，我是说鹿晗那张耶。他也喝醉了。哦，只是喝醉了躺一张床上是吗？拜拜。而鹿晗工作室也在今早发布了2条辟谣声明，除此之外，其他男明星也都发文辟谣。鹿晗这些年被造谣的事太多了，不管是鹿晗自己，还是他的家人朋友，他的粉丝已经做到波澜不惊了。大家都相信，过不了多久，谣言就会不攻自破。鹿晗顶流10几年，什么大风大浪没见过，一个小小的网红，真的不能相信他的话。因为在中古世纪他们大家男女都普遍相信，你的情人，这知己这是谈得来的你的那个生活的伴侣，这是你的太太，然后你的床上的伴侣是分开了3种功能，3种这是中世纪的欧洲吧？然后呢，之后呢，你想一下，是期待你的伴侣一个人能够完成，而且完美的完成这3种功能，那你必须何其幸运你要非常幸运的。像我没记错的话，钱钟书写《围城》，扉页上面写着献给我的杨绛他是我的，他也举了三个身份，什么我的妻子
母亲什么妹妹什么女儿什么全是。不是，她是我的妻子，我的爱人情人啊，然后我的好像学问的同伴。钱钟书何其聪明啊！他意思就是说啊，我很幸运，我刚好杨绛碰到这个，能够3个都跟我那么大家互相配合，等于是说其他人不一定有这么幸运哈。好了，那这样就可以打个比喻了，因为刚马爷讲到婚姻啊，什么只规定一把手一把钥匙哈，有个那个2006年啊，诺贝尔文学奖得主帕慕科哈，他新小说里面500页，我看完之后只记得一句哈，那句是说什么？爱情是一种病啊，比方说我们喉咙发炎，婚姻是治疗这个病的药。那重点在于说，我们病好了之后，你一辈子还要吃这种药。他说不荒谬吗？你喉咙发炎，我给你吃那个抗生素啊，1个礼拜好了吧？问题婚姻就是说，你要一辈子吃这个药吃下去。你从这个角度来看，你就知道里面一定有一些不对劲的地方。婚姻是治疗爱情的药，你那个病好了，你居然要一辈子吃这个药。所以这样大家基本上是一个精神病。就是说实在的，就是说咱们很多时候都受了这个词语的骗。你比如说我们都在讲爱情，可是实际上大家每个人对爱情的定义啊，可能是不一样的。你比如说，要照我在周围观察来看，这种对于这个配偶的这种信任不信任，其实你知道有一种是什么呢？过去有一种说法，就是说这个爱情是自私的。它指的实际是某一种爱情。你知道，比如说啊，多年的夫妻相濡以沫，白头偕老，这种夫妻啊，不是说不爱，不是说左手摸右手，其实是深深相爱的。但是这种夫妻，什么说太太跟别的男的出去做了个什么事，或者是哪怕是旅游了一圈，都完全信任。你知道他们的那种感情啊，是更醇厚的，或者有更多的共同生活的这种信任啊，他就在那儿。往往这种容易搞到这种生死决裂的这种感情啊，有点像热恋。你看，就有的时候啊，就是一段时间两个人热恋的时候，干柴烈火的那个时候啊，他表现出来的实际是有点精神病学的状态。我认为那是一个人不正常的时候，就是说，从快乐的角度而言，哇，那些个发光的日子，就很多人讲过，就我热恋的那个时候啊，初恋刚刚爱上，哎呦，那就是像日子都像发光的。但是呢，突然要堕在地狱里，就是互相间呢极其强烈的占有欲，就是完全就是说啊，你跟别的男的说句话，你看一眼我都吃醋。很多诗人就这么描写嘛。但是那个我觉得往往是那种就最热烈的爱的那个时候的状态，比较容易产生这种强烈的那个，在人生谁的一辈子也不能老那样好，就是一种高峰。那其实不是爱，那就是一种高峰体验啊。对，那是一种高峰体验。但我觉得是这样，我们巅峰体验。就是我们其实我有的时候还在想说，确实是像文涛老师说，这个我们谈到爱，每个人定义不一样，我们也不能假设每个人都有爱情的需求。可能好多人他没有爱情的需求，他这个高峰体验可以用别的东西代替，比如事业上我又挣了100万，我又挣了1个亿，他可能这个爱情的需求也没有那么强，所以这个爱情啊、婚姻啊也的这个说法也不适用于他。我就为什么讲，我说从古代到现在啊，有很大的不同，就是你看这个当年讲的这个男女授受不亲呐，今天看起来是很腐朽的东西，但是呢，维护当时的那个制度啊，它是有它对人性的考虑。你比如说，你看孔老夫子为什么讲，就认识到人是一种性时无定的这么一种动物，所以他说最根本的就是不见可欲啊。你看孔子讲，不见到可以引起你欲望的对象，这是最好了，对吧？你否则你见到你就面临你得挣扎一下，对不对？但是你知道，我就觉得在现代的这个科技啊，包括这个社交媒体的出现啊，你发现没有，对人性啊提出了最大的这个考验。你知道，就是说过去你比如说像我们父母辈儿的哈，你婚姻质量、婚姻生活质量好坏咱另说着，但是在很大一个原因是它很大程度上没有那么多的诱惑。今天的这个微信呐，这个东西啊，你想，你比如有人说你跟谁发晚安呢？
你这太多了，而且就太容易了，你知道吗？就是包括这个男女一起工作呀，一起到外地工作呀，你说这种东西，我总觉得人性没有太大的变化，我们抵御诱惑的能力没有太大的变化。我能插一句因为你刚说发微信跟谁晚安，我家最近装了一个装置，我老婆真厉害，那个大屏幕在客厅的电视屏幕连着我手机的。所以我发每一个微信、大屏幕，对，大字报放出来显示，我老婆看到，我女儿看到，我菲佣也看到，是不是？她说这样好像比较安全。所以我跟你的种种的对话，我老婆都知道，了如指掌。她说文涛说什么？怎么这么说话这样？那我以后知道该跟你聊什么了。但社会身份很多，所以可能这个会非常容易受到各种诱惑、各种各样的混淆。对，我就觉得这个现在就是这个事儿啊，特别难弄。就是说这个事情，就等于说我们现在等于社会的主流道德、主流力量，还是要维护一夫一妻制的稳定衍生出来的种种道德，对吧？但是问题在于呢，这个各种条件提供的这个诱惑呀，就是动摇你稳定的力量又很大。那么该何以自处呢？你比如说。那天我听马爷给人讲瓜田李下的典故，现在好多年轻人都不知道瓜田李下什么意思，就是避嫌疑。对，马爷你给解释解释。瓜田是指瓜田不纳履，就是你在瓜田的地方不要蹲下来系鞋带，因为你有可能摘人家一个瓜。李子树下呢不正冠，就是你帽子歪了就歪了，咱先出去再说。在树底下你一动手就有嫌疑嘛，有摘李子的嫌疑。对，所以我说啊，这个事儿啊，它是这个两方面。你一方面来说，你像方舟这样的哈，你要这个宽容，要理解或者要信任，这是这方面。但是呢，另一方面的这个人呢，他要不要有一点瓜田李下？就你比如说，我记得上次这个徐子东老师就讲，比如说这个大学的教授，徐老师讲香港大学，他说他要找女学生谈话呀，门必须开着，办公室的门都得开着。那你说并不是我就喜欢关上，但是因为我相信我心里没事儿。但是这算一种人的修养吗？不，这是一个修养。还有一个，你相信你没事儿，不代表对方这么想。而且对方如果想出你这个就是他要想的歪了，你关上门就给他一个提示嘛。对，那他冲过来了，给他机会。如果冲过来呢，这时候你正在一推人门打开，教导主任进来了，这时候你说不清楚，因为天下有说不清楚的事。我有时候看一些人拍的那种就是很搞笑的小视频，比如我看了一个小视频啊，小视频呢就说这女的吧睡觉了睡不着呢，她说就是因为这个有铁路咣当咣当咣当的啊，他就老投诉。然后那物业的人说这没有啊，他说你躺床上就有了。他说他一躺床上，正好她丈夫回来了，这事儿就说不清楚了，就变成永远说不清楚的事儿。你知道世界上的事儿，我老说一句话，叫历史没有真相，什么意思？就是有的事儿不能说清楚，那怎么办呢？我们就划界限。界限在哪儿呢？你比如夫妻之间，那当然朋友之间更得有这条界限，就是你的私人工具。现在手机都可以算一个私人器官，我不能让你看，你也不要去看，因为我发现很多人闹崩了，就夫妻之间本来过得挺好的，就是因为看一个手机。没错，看一个手机，看了一个这个话，上面写亲爱的，一下就急了，你跟谁亲爱的，嚷嚷半天，结果就是一淘宝网上卖东西的，就他说不清楚，因为有的话呢，如果你前后都不在的话，这两句话你确实说不清楚，所以我觉得这条界限。就是如果你想很稳定的维护夫妻之间，老说没有秘密，当然像家辉这样的，这个大部分人做不到，人也没那么好的。我也被泼了，放在大屏幕上，犯过案。还有这种事儿呢，是人家给你发过来的，它是单方的你可能没去回应。或者有时候你会顺势回应，你比如我有时候也有这种情况，我顺势回应不代表我有什么想法，而代表我对对方的一个尊重。任何人都有表达感情的一个权利，那么你漠视他，或者你批判他，我觉得都不对。漠视首先不对，你没有人情；批判他，你没有这个权利，因为每个人都可以，对吧？那么这时候你可能会应付的说一些今天天气挺好啊之类的话，就把这个事儿划过去了。但是单纯的看这一段，你说不清楚。
啊，你说不清楚前因后果，而且你去跟谁解释？不要说你跟别人解释，跟老婆解释，你跟你自己都解释不清楚。有时候只是想留条后路，不批判他。好，说得好，对，就留条后路。没错，你真的有的时候，你看我当年有个女朋友，我还吃过她的醋，我就发现最烦人的是什么呢？就是这种啊没头没尾的，你知道吧？你真像马爷说的，亲爱的，你怎么着了？吃了个什么？这我倒不怀疑。我就有一次偶然看见他的手机，你知道，他一男的就发一个，我看这3个字最烦人，你知道吗？就叫干嘛呢？干嘛呢？一个问号，这烦死了，你知道吧？这是，你知道这里边的潜台词。好，你说的这个干嘛呢？半夜里干嘛呢？干嘛呢？对，这个是一个很亲密的一个关系。那当然，干嘛呢？他凭什么问你干嘛呢？那这个刚才我，但你要解释，他也很容易解释。对你这句话提示了我一个很重要的，不是很重要的划界限。刚才我所说的不看别人手机，就包括不撇看。明白吗？你那手机我在这儿啊，比如你们夫妻俩躺在床上，你眼睛一瞥就进了这仨字儿，干嘛呢？你就崩溃了，就连瞥都不要去瞥它，因为你瞥就会瞥出一些断章取义的东西。那天我一哥们儿在香港跟女朋友吵架了，你知道吧？我后来一问为什么，就他这女朋友在铜锣湾有一种手机的膜，他这女朋友说我要买这个膜啊，是旁边人看不着的。就只能正面看，有这种膜，但是你看连这个他都不行。他说你为什么要买这个膜呢？你防着谁看呢？就是你干嘛？他说防着别人看呢。他说那意思我也瞟不着是吧？这玩意儿也有嫌疑啊！我之前跟我男朋友吵架，就是因为我会做自己的照片的那种表情包嘛，就是挺可爱的。然后我有的时候就会跟人聊天，我就会发给男生什么，他看了就很生气，他说我释放错误信号，然后我就吵一架，这也没办法，就各种各样的事都可以吵起来。那问题最后怎么解决呢？因为吵一架可以理解啊，他吃醋嘛，有时候他不一定不相信你，表达吃醋的感觉，吃醋之后可能感情更好。那后来到底是他被你说服了，还是你以后听他的呢？就哄啊，就还是靠我哄啊。还是但是男的都是哄好的。就算你哄好了，你也被伤害过一次，这种伤害的叠加啊，你肯定都到不了100次你就崩盘了，对不对？这肯定的。所以我觉得呢，最好就是不去试图去看，因为眼不见为净，就没有去断这想法。就是因为很多人都不会，因为我认识很多就是有知性的，不论男人女人，他都说我从来不去看我老婆或者丈夫的手机，但是他不是内心这么想的，他有时候会瞥，那真是忍不住的。你看没有，一瞥就来了，干嘛呢？啊，亲爱的，这种就很麻烦。就是我知道我身边就瓜田李下呀，多少事儿啊！我跟你说，这个手机啊，真的是个万恶之源呐。这个手机这件事情，充分说明啊，每个人呐都是一个深不可测的世界，你知道吗？即便就是好多事儿，就是这个手机几乎是必有问题，你明白吗？就是当然我说这必有问题，不是说他真的出轨了，而是说有的时候这个夫妻之间要真看了对方的手机啊。能看见很多你不了解的，你以为这个朝夕相处的这个人的很多秘密，不尽然是这种男女暧昧。就我觉得这个东西太可怕了，而且他一定会留下痕迹。你哪怕把聊天记录都删了，好，你老婆看你朋友圈说，哎，为什么点开这个女生所有的照片不用加载，它就直接显示出来，就说明你都点开看过了。就是你知道他一定会这个留下痕迹，他对技术比较熟，我这还没那么熟。你知道，甚至到了一个地步，他不仅是监控你点赞过谁，你跟谁是网络朋友，还看到你的朋友有什么样的朋友，也会质问你怎么会交这种朋友？我前一阵还听说，我有一个哥们儿，北京的，他说你知道，就是说人世间最地狱一样的吵架是怎么样的吵架吗？就是说他跟这个女朋友啊，就撕到一个什么程度啊？就是偶然看了一个微信，最后那俩人当然就互审了，最后就互审，就把手机都解开，然后你给我看，我给你看。我的天，他说他们一直熬到凌晨6点，你知道吧？就是他说这是地狱一样的一夜，就是因为要解释，一会儿看见，哎呦，我觉得这是人性的考验呐。他说那个男的为什么跟你说那个？啊，这女的这么，然后我看你呢，那个女的为什么跟你说这个？可怕！如果说好家伙，我一想我就觉得太折磨了。这个他有的人呢，他这个都会删掉。
删掉以后呢？对，这删掉以后呢？我知道2个例子啊，先讲第一个例子。他删掉以后呢，架不住他老婆是那个软件工程师，我发现都给你恢复，那恢复的全是特别可怕的，要不然他也不会删，对不对？这是一个，那你这日子怎么过啊？那只好说就是以后换一个手机啊。那换一个手机，那你删不删对他都是一样的。另外呢，还有刚才第2个例子呢，就是刚才他讲的哈，就是技术活哈。技术活一定是百密一疏的，啊，我有一个朋友，就是他也是啊，就是到北京来工作，出了点鬼被老婆薅住，那老婆就震怒怎么办？所有的工作都给我辞掉，回家就走了，一走几年，那家里不过了，不是就回老家了，不在北京，不在这座倒霉的城市再过下去嘛，就走了。灯红酒绿的城市，对，就招事嘛，就回去到老家好好的过日子。过日子的时候呢，就有一条，那得过日子得走啊。那好，你走哪儿都能走，北京不能去。好，那就不去北京。那么想上北京来有一趟公差怎么出呢？那就先上另外一个地方，再回到北京。北京完了再回去，再到那儿，就很啰嗦的一个过程。这个过程呢，那要到了北京，你这个联系干什么都要删干净，信息什么都弄完了。幸亏他老婆不是软件工程师，不能恢复，回去检查一遍哈，把手机摔个稀碎。我都删干净了，怎么给我摔了呢？对呀，因为有一条百密一疏，这条叫10086发的，欢迎你来到北京。哎，这百密一疏。对啊，因为他所有的跟朋友之间跟什么全，他想不起中国移动还有这么一条。中国移动一旦你进入一个地界，他马上就给你发一条。对。而且这一条现在在我手机里基本都在垃圾那一栏里，根本你有时候都不注意。你去哪儿？现在只要一落地，欢迎你来到哪儿？10086发的，是吧？就是百密一疏，技术上啊，你很容易。现在这个手机要对他们，刚才说那我都听着挺恐怖的，什么一个圈里什么，刚才就是比如说你看到，因为你要从第一次点击一个照片，它会需要一定的时间才能下载嘛，但你第2次点，它就直接弹出来。所以你看到你老公手机，你直接可以弹出来，就说明这个女生照片，你老公都看过了，这呀，这就有问题啊，这为什么呢？对啊，对，而且就是你知道，这就你想这个，现在等于啊，实际上我们都有一个电子足迹了。那次我碰见一刑侦人员跟我说，现在可真别犯罪，我跟你说，就是这个就完全你的这个电子的足迹，你到过哪儿，你干什么，就是不要查，要查都查得出来，查得出来。没有重点，好多人都想知道另外一半的真相啊，他们忘了再同时问一个问题：知道之后你能够应付吗？你对付得了吗？你要怎么样？比方说那个老婆马爷说的那些朋友的老婆，好啊，逼到最后呢，老公说，对你所想象的发生的事情都真的发生，那你要怎么样？那个女方能够应付吗？我有个朋友替人家算命的嘛，他的顾客绝大9%是女的。他说好多都是偷偷把老公的八字时辰生辰八字拿来，他们不是从算命看出有没有外遇，他说你算一下我能不能跟老公白头到老，也当然看他有没有忠心哈。然后我那个朋友都先这样问他们，提醒他们，好，我要算了，你准备好了吗？你真的要知道真相吗？是。你知道真相，你有知道要应付得了吗？一这样讲呢，好多女人都马上说，那算了，不要算。那你师傅，你替我算一下，我老公什么时候死？那可以分遗产，你要分家产。哎，照你这意思，马爷，你这意思就是觉得这两口子还是应该适当的保留一些人性的隐私，对，或者说怎么说呢？就是说不知道为好。方舟，你觉得你有勇气面对知道吗？我觉得就是对我来说，确实是就爱就意味着完全的信任。就比如说像我还在想，我一直在想，我到底能不能接受那个出轨1-2次啊？我后来觉得其实可以，但是你不能就是你指着我有1-2次的这个指标，我就怎么我今年还挣着这个指标，就是我的底线，就是这是我的。你不能真拿这当指标。对，这是我的底线。但是呢，这个如果你足够爱我的话，我觉得你应该你的自律应该把你维持，不是在不断的试探我的底线和不断的拓宽我的底线，而是你有一个自己的标准，把自己就维持在一个让我能够信任的维度内。那方舟，其实你刚有说了不一样的东西哈。
你可以再想，因为你前面说到，哎，可以啊，1、2次啊，比方说，假如喝醉了啊，什么什么哈。对。所以出轨有不同的状况，你也不一定是接受啊，全部接受，因为你刚前面加了一个附带条件嘛。对。假如是喝醉酒啊，一时意乱情迷，是吗？你就1、2次，可能3、4次你都能接受。假如1、2次，你不要给我错开到增加指标，擅自增加指标，他就是这种人。1、2次，那慢慢偷45如果就是10次是吗？然后20、30次都不好。1、2、3、4、5、6、7、8次。假如因为出轨也有不同的情况，比方说他出轨不是会是醉酒，甚至不是意乱情迷，那1次你都不会接受，不是喝醉酒，而且很清楚的知道他跟他的身体的接触比跟你的可能更。那我不行，我怕真的比跟我的还好，所以。对呀，所以那个不能比，这是不能试。女人怕比较。你跟这个社会学、心理学的老师弄这个事儿实在是太累了，你这个太残酷，你这个完全对，你这个已经把所有的条件，对所有的条件都已经全部摆在桌面上，这事儿就不能谈了。对啊，我们只能是在一种模糊的状态中啊，说出自己的内心的一个对社会的认知和宽容。你对社会首先有认知，你才可能宽容。比如我们往前移到清代，你就没这个宽容。那你说这个事儿就大逆不道，想这个事儿都不行，对吧？对，都过去讲，你真要叫宗教修行的标准，那关键在动念呢。对，你为什么要动念忏悔？你为什么要去忏悔啊？你跟牧师要说呢？牧师就是让你把心里的这个事儿，就是你的这个邪念啊，给说出来。说出来以后，因为从想到做是有明确的界限，这个界限呢，大部分人都会止住。就我说精神出轨的人。咱别说人人都有，我说这个很多人就会窜出来说我没有啊，就大部分人会精神出轨，但他从跨到肉体出轨，他这条界限是最重的。他跨出去以后，从某种意义上讲是回不来的，就回不来。你只要过去就回不来，那回不来就剩了社会的另一方的救济，就是他。作为女性啊，这个事儿我们这个例子都可以翻过来说，作为男性，觉得是否宽容的去接待我们社会的这个状况。他其实啊，是不是宽容啊，跟你自己如何料理你的安顿你的人生啊，有很大关系。你比如说我听马爷这个有个结论，就等于是说啊，过去中国老祖宗讲难得糊涂，现在看起来其实是有意义的。就是说，难得糊涂既包括了呀，你对别人人性当中偶尔的一种宽容和理解，也包括你对你自己承受能力的一种认识。就有些东西弄得太清楚了，两口子之间呢，可能对大家都很残忍，对吧？但是呢，你要想能够做到这一点，你比如我觉得方舟，他实际上他是有自信的。他能够这样，他是有一个自己的精神世界，这就有一个社会学的，也不叫心理学的问题了。你看啊，为什么在有些配偶之间，他想要占有对方的一切，甚至于占有对方的回忆？你听说过吗？连你的初恋每一件事你都得告诉我。你看，尽管我都不能参与了，但是知道对我来说仍然是一种占有的方式。就这么强烈的占有欲。实际上是不是因为他本身呢太虚了，还是说太没有安全感？或者说他太希望一切都在自己控制当中了呢？那我觉得是缺乏道理的一个理解哈。我老说把事情搁在极端就看得特别清楚哈。你年轻中，比如的你的出轨啊，然后导致夫妻之间就是到达破裂的边缘，但最后弥合了。那么这件事情，比如你是30岁的时候发生的，然后老两口到了80岁的时候，50年过去以后，这件事情变成你晚年非常重要的一个笑料。你晚年生活的精神丰富是靠这些东西啊！回忆说，你看你年轻时候这个那个什么的，是吧？有意思了吧？它就变得非常有意思，啊！我就说哈，年轻时候现在人都不怎么写情书啊，都是这个过去我们那时候都写情书，写很长的情书，这些情书啊都不一定是写给你最后的太太的。但这些东西，如果你把它封存在一个地方，在你的晚年啊，如果是行将就木的时候，这些东西都能够重现，让你和你的后来的能够相濡以沫、白头到老的人去看这一段，这段没有什么伤害了。这时候你伤害不动我，不仅不伤害我，还帮助我回忆青春，帮助了我丰富了我的人生的内心世界。所以
这个事情从这个角度上看，不一定是特坏的事儿。我觉得文涛老师说这为什么有的女的会这样？我觉得或者很多不只是女的吧，男的也这样。对，我觉一样得现在因为我在很多年轻人身上就看到，我觉得有一点原因就是他还是对人性的理解，一个是比较浅，另外一个他不是个原生的。比如现在网上有很多这个男的爱你就要做到多少多少条，把手机屏幕设成你，手机给你，他对于这个男性男女关系的理解，或者说他初始状态是根据网上的这些东西来确定的，他没有一个像马爷说的基于人生阅历。基于什么的对人性的理解，他是靠这个标准啊。我看我男朋友能不能做到以上几条？对，就像不是，我跟你说，这网上就像现在年轻人的那个说是什么结婚誓词，你们听过吗？就说我保证做你的小火车，永远不出轨；我保证做你的美人鱼，永远不劈腿。然后好，下面双方交换微信密码，就是他这么一种。感觉啊，对啊，就是我觉得你这个对人性的理解，它不是来有的时候它不是原生的，基于我的经验，甚至是基于我自己的这个回忆，而是基于好像你应该这样，但你为什么应该这样？其实我也说不明白。你说这是一种什么心理？就是说，你想要占有另一个人的一切，我觉得就是你的一切社交关系我都必须知道，你的一切暧昧或者不暧昧的我都必须掌握。我觉得这就是爱情在人生当中的比重占得过大了，或者说两性关系在人生当中的比重占得过大了。但我一直觉得它其实只是生活的一小部分。但如果你把它叫做爱情，那你的意思是，就是说这种某种爱情代表着占有吗？我觉得它不应该代表着占有，但如果你要把它这个就像这个手机屏幕，你无限的放大之后，你就变成每一个都是可以怀疑的，每一个部分你都要把它变成一个重大命题。但如果它只在你人生里面占据了一角的话，那你就会觉得它很多的问题，它很多的不清晰，很多的模糊都是可以被宽容的。那就算只占一角还是伤害啊！你拿刀割你的这里你会死，割你这里你还是伤害啊！至于说理由的话，有一个这样的说法了，控制欲是一种学习回来的行为。除了你除了你自己有没有安全感什么，你是学回来的。你小时候有没有一个控制狂的父亲或是妈妈啊？或者说成长里面你遭遇过什么？后来很不幸，小朋友们、年轻人上网，他本来没这种想法的。刚开始也只是好玩而已，看到原来什么我答应坐你小火车要送早餐什么什么，他学了。刚开始是好玩的，后来他真的学了，以为这是一个爱情的衡量爱情的好指标，慢慢的进了他的脑袋，充满了种种的对于性别的反动啊，性别的那个偏见在里面。可是很不幸，我们就学嘛，以前学爸妈、学老师、学课本。后来学网络的，基本上白痴跟白痴学，在我看来，这是一个世界，这是这个世界的本质。对啊，愚蠢的人跟愚蠢的人学习，大量散播的愚蠢啊，当然了，不是全部哈，少数。但是就说这个控制啊，可能确实是对自己的一种支撑，就是好像还是觉得我拥有，就是我。这个，你比如说，你像马爷，你这个收藏古董的，很多人就讲这也是某种恋物癖，就是他觉得我拥有，我是什么呢？我就是我拥有的，我拥有的东西，所以我是不是确实拥有？就像地主老财一样，这地有没有被别人偷耕？他是不是确实我拥有？他就有这个。但是呢，活到一定境界的人，你看他可能会说，这东西只是暂时属于我，对吧？他还要传下去，像人马爷的，甚至将来可以捐给社会，对不对？他解脱了这种占有，而且知道好东西是永远都有的，而且会知道好东西是层出不穷的，不必所有的好的你都拥有不过来。所以我从你们身上啊，我学到一个什么呢？就是说这个人啊，说到底啊，还是得自己有生活内容。说白了，就是这东西你如果一个人他的快乐也总是需要另一个人的合作才能完成的话，他的这个爱情就会变得容易苦。但是其实你们都是属于自己有本根的人呐，对吧？我有我的爱好，我有我的创作，我有我的什么精神世界。那么另一个人爱上，真的是像当年舒婷写那诗，是吧？两棵树，勾手勾在一起，不是说呢，我非得靠在你这儿，你这儿一不可靠，我咣叽我就倒了。那样就会产生特别强的这种不放心，
而且刚才马爷讲的挺好，就是说啊，这个风物长宜看眼量。你看他这个上点岁数，他看这个问题跟我们不太一样。他拉开了这个距离看，就是几十年前的某一次出轨，几十年前的某一次这个争吵，他可能变成啊老年夫妻啊，这个历尽沧桑之后的某种甜蜜的一个。